这几天上海已经入夏，所以大家都感觉特别的热啊，闷热难耐啊，让人有这个三伏天的错觉啊。那其实明天上海最高气温将会再破30°C啊，所以天气一热，大家突然想起来一件东西啊，好久没用了，就是抗原检测试剂盒。我们小区发了不少啊，尤其是在解封之前突击发放了。每一次都是一盒一盒的拿回家，结果用呢，不用了。6月1号以后就没有测过一次这个抗原了，自己也懒得去用它，所以很多人都问这个问题啊，天气热了会坏吗？要不要放到冰箱里啊？这个冰箱里面已经把这个菜吃光了，那是不是把抗原试剂盒放进去？毕竟说不定什么时候还有用啊。那实际上抗原试剂盒的有效期一般为6到18个月啊，那解封之后在1个小时之内使用啊，另外就不要混用，这些都是一些基本的常识啊。超过30度气温确实是不好，不易于存放的。但是好在那个30度应该是这个叫什么呢？百叶箱里面测出来温度，家里不一定有30°C啊，你可以看一看自己家里的气温计啊，看看到底是多少度。低于30度当然可以自然保存，高于30度呢一定是要放进冰箱的啊。那说一下，昨天朋友圈里面呢已经刷屏了啊，刷屏的是一个很短暂的彩虹和粉色的晚霞啊，这样的天空，这样的景色，不是让人感觉生活如此的美丽啊？我们对未来上海的天气呢也是期望的。毕竟热也就热这么一天，后续呢基本上还是在20到28度之间啊，是比较平稳的。